Hello， 各位观众们，大家好，欢迎回到来收看 Officer CK 今天的这个周末影片啊。今天是周末影片呢，我想带给大家台湾的交警警察。OK， 然后台湾警察交警呢，我们今天是周末嘛，对不对？所以很多那些重要人物呢，都会去到各种各样的地点呢，所以呢，需要到我们的这个 LSBL 的护送。就比如说这个，你看。Los Santos Airport to Union Depository， 也就是还要我送他从这个国际机场啊去到这个 Union Depository。All right， Roger that， ten for copy that。This is Ocean One。哎，等一下，我们是有这个无须的，各位，你们今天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样子是的无须的样子，看到吗？所以我们讲话是要。Roger that. Dispatch, this is Ocean One right now. Is going to have a patrol. 我们现在前往到地点。Over. Let's go.Alright， 现在呢，我们就去到这个国际机场先，然后直接可以进行那个护送行动了啦。今天是玩这个护送行动啦，看一下这个护送行动是怎么样的。Alright， let's go。Okay， let's go， let's go， let's go。哦哟，小心哦！嘿，慢点哦，不要这么快。慢，去右手边先，左手边，左手边。喂，小心！哦哟 ，OK。我们可以飞快一点吗？我们试看，如果飞快的话，会是怎么样？哇，飞快一点，飞快一点，来来来来来，我们跑快一点，快一点的话会是怎么样的？警察通常会比较快一点的嘛，对不对？哎呦，很危险哦，很危险哦！哎呦，哎呦，哎呦，哦吼吼吼 ！OK，OK， 靠近了，靠近了，这个国际机场就要到了。OK， 陆生都的这个国际机场到了，来，我们现在进行，我们要去哪里？这边是进的对吗？这边是门是进的 ，OK， 来，开门。OK， 谢谢你 ，Thank you， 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台湾的保安人员，谢谢你啊。Alright，Let's go， 来，我们往机器里面先，跟着这个路线行驶就对了。跟着这路线行驶就不会有错了，是这样对吗？他的飞机已经有到了，哎，是这辆飞机是吗？刚刚要起飞哦，不可能吗？应该是这辆飞机刚刚就在那个谁，在这个 VIP 来到这个国际机场了，所以呢，我们现在的这个任务就是要前面前往去那边去护送他这样子。然后刚才那是他的飞机是吗？已经飞走了哦。哦没有啦，他的飞机刚好是在里面啦，看到吗各位，他的飞机就在里面。OK， 看来这边哇好像很严重，现在如果有霹雳小组的护送行动了哦，驾着霹雳小组的车嘞。OK 啊，这个重要人物哎。OK， 好来，他的名字叫什么 ？Bill Vunk。OK， Mayor of Los Santos， 这个是陆生都的这一个部长，一个部长啊。OK， 市长，他的 Mayor 市长。OK， 好来，我们下次 validate 他先。Target by foreign terrorist group 哦，哇哦，有来自外地的这些恐怖分子将要杀死他了，所以我们要保护他。FIB agent， come on， let's go， let's go， let's go， everybody， OK 啊，全部啊跟着我来啊，跟着来，慢慢。我们其实可以行驶一个比较好的地方，来，我带你们。
我带你们行驶就可以了，来跟着我啊。这边可以吗？我们行驶这边。OK, good, 很好。他果然是跟着我啊。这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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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跟着黄色线。虽然我们在行驶在这一个飞机的路线，但是他们也是跟着啊。OK, 来我们现在往进来啊，往进来往进来这边。OK。有跟着吗？有跟着哦。OK, 很好。有跟着就可以了，有跟着就可以了。这样子就绝对不会是问题了。OK, 来来来，跟我过来，跟我过来，小心哦。OK, good, 继续继续，慢慢来。What the fuck? 有坏人来了，坏人来了，坏人来了。Get out of vehicle right now, sir. 下车，下车，下车。他中电了啊！他拿电枪电了我们警方哎！一直电我们呐啊！等下我打他，我去打他。哎，等下，这不全部都是拿电枪了，江强，哈哈。全部都是拿，我以为是哦，原来他们都是拿电枪。哎，你们玩电枪是吧？怎么你们全部都玩电枪？不要这样，玩电枪有什么好玩呢 ？OK, 上车上车上车，不要玩电枪啊，电枪不好玩的啦。有人死了哦。Oh shit！ 怎么被枪电到也会死啊？这还叫老牙？OK 啊，我们不要玩电枪啊，电枪太好看，太搞笑了啦。来来 ，Let's go，Let's go。我没有想到那个坏人会竟然会跑进来这种地方啊！哇，那恐怖分子竟然会跑进来这个国际机场啊，厉害哦哈！这样可以吗？后面的。好像那边不能够行驶了耶，我按 Shift 一下，调整一下。OK, 来 ，Let's go。另外两次不能够行驶了啊！哦，惨了，这样子，我们只有我们护送了，这样子。来，要快啊，要快啊！我们现在要小心一点了啊！我们拿枪瞄准，因为这一个是我们的这个部长来的。他既然拿枪电我们的部长的话呢，我们警方是有权利开枪啊，因为他向我们的这个市长啊开枪啊，对，这个袭击活动啊，就是拥有这些枪器的，危险啊，危险。OK， 那边又来了 ，but 这个开枪哦，这个开枪哦。OK， 你不要拿电枪啊，拿电枪很好笑呢啊。你看他们拿什么武器哟？他们拿的是手枪哎，这是拿手枪这个嘞？给我下车！拿什么武器？全部都是 gang 来的，头流血哦，头被我打到流血哦。OK， 来来来来。快快快快快，离开这边了，离开这边。跟着我紧一点啊，不然的话呢，我不能够保证你的这个，我不能够保证你能够活着去到你要去的地点 ，OK？ 因为你的这个保安人也很奇怪，竟然拿……哎，我早就走错路了，哎，啊，不要紧啊，走啦，快点，快点，快点！喂，你去哪里？哎呦，驾驶都不会驾了咩，笨蛋！What the hell shit！ 哎，哎，你不会驾车啊？你哎呦，来乖！哎呦，你怎么搞的哦？你驾都不会驾，来来来来，这边这边这边，还有我转一个 U 灯给你过啊？要么搞错嘞？开门！
做你的这个驾驶执照是要去考过。你看关门了，快点啦！过来过来过来，不要让他关门啦、啊！走走走走走 ，OK OK OK， 来，快咬啊快咬啊，不要再慢成慢吞吞了，快点！他跟到很紧哦，现在跟到很紧哦，知道了嘞，知道后果哦。哈哈，他是真是撞到车了。Come on, come on， 快点啦！喂 ，You stop， 下车，不要动，不要动，你不要动 ，OK？ 我们现在要护送我们的市长，你不要乱来，不要挡着我们的路线。来，市长，我们上桥哦，市长，准备啊，我们上桥好啊。我加快哦，加快哦，跟着我啊，跟着我啊，紧一点啊。OK， 来来来来来，这边很多车子，很多车，小心！哎，各位让路一下。来来来，过一点，过一点，前面前面一点 ，OK，Good，、okay, 很好。来，慢慢弯去左手边。OK， 继续继续继续。来这边。差不多要成功了，差不多要成功了！哇，我们这个护送好像用了很长的时间呢。谁叫他们的这些？他不是很奇怪，是为什么他竟然会选择使用电枪啊？这个电枪真的是很搞笑哎！坏人都是使用武器，他使用电枪哎！哎，这好多人呢，赶紧来来，各位请让路线，快点 ，clear the road。What the shit, oh! 你的电枪没有用了，电枪没有用了。Shit. 死啊 ！What the hell, shit! OK, 中枪了。Whoa, whoa, whoa!OK， 死了。Two suspect down。哇，你竟然跑到这样远去啊！我一个人在开枪，你竟然跑到这样远去啊！哇，好强哦！这边又是谁？不是吧？应该不是哦。这边也是吗？不是，不是，不是，好，不是哎呀。好像是耶 ，Oh shit! Oh shit, man! 真的是哦。OK。OK， 搞定。哇哇哇！死了吧，死了吧 ，OK。你竟然有武器，你不要拿武器，你死掉啊！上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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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快点，快点上车！你既然有武器，为什么你不要拿、啊？你跑去拿这电枪干嘛，笨蛋？包总部我们这边有这什么、啊？哦 ，shit！ 我现在好像调什么东西？做了两个哦，请求 backup 来到现场 ，over。可以吗？还可以吗？你可以吗？快点！警察来了，警察来了，来来来来，这不好死掉是吗？
Oh shit， 他真的死掉了哦！哎呀，帮我顾一下这个情景，我现在护送我们的这个市长回到去地点 ，OK？ 哦，所以我应该要有一个警察跟着我才对耶。你看这辆车被射到这样哦，哎呦，可怜哦。第一个任务吧，哎，各位，第一种任务吧就变成这样子了，哇，多么的惨啊！为什么他们会拿这个电枪？这个我真的是完全不明白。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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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市长死了吗 ？Oh shit！ 市长好像死掉哎、欸、！Oh my god！ 市长死掉了！市长死掉了！各位，市长死掉了 ！Oh no！ 我们任务失败了，市长死掉了，市长到了，市长死掉了 ！Oh shit！Oh my god， 市长死了，市长死掉了。Shit， 怎么办？我们能够救活市长吗？市长不要死 ！No，What the fuck？ 哦，我们要 perform CPR 先，快点，快点，快点！我们来拯救市长一下。What the hell？ Oh shit， 市长死了。我来医护他一下先，救他先，看他能够怎么样先。来，市长不要死，不要死 ！Oh shit！ 惨了，市长真的死啊！报告总部，我们失败了这任务啊！哈哈 ，Oh no！ 总部请求这个，哎呦，这不应该按 B 耶。请求这个，哎。还没有 ambulance 来到现场 ，OK， local EMS over。We have medical aid requested in Pillbox Hill. Respond code 3。然后我们控制 ambulance 了，可以了啦。哇哇哇！这么他们的服装很不一样哎！哇，这么美的服装啊！这么这黑人女子啊！拯救他一下，拯救他一下！我不能够做什么东西哦 ！Possession of drugs for sale. OK， 等下子这样我们才来去执行啊！我们现在请出来我们自己啊！首先，任务我们已经失败了，各位，我们这个任务已经宣告失败了，所以没有办法，这个市长是拯救不回了。哎，活了哦！哎，市长，你活了啊！哦，太好了，太好了！刚才你是被几位这个来自外国的这恐怖分子杀死了，现在你活了哦 ，OK 好吗？然后我现在带你进去这个 Union Pass。我叫你不要啦！我叫你上，你还有多少条命耶？你还有多少条命？你可以吗？可以跟我来，来来来来，跟我来，跟我来！我保护你啊！我保护你，放心，那边有警察啊，放心，不会有人杀你哦，不会有人杀你了的。OK， 不会有人杀你啊，放心，我帮你保护你啊，放心，来来，乖乖乖。OK。Hello。兄弟，这位是我们的这个市长 ，OK， 他现在要上去楼上开会，很紧急，麻烦你帮我带他进去里面啦 ，OK。好了，你可以进去里面了。Six and a half hours late. OK， 说现在已经是几点钟了？各位看一下，现在已经是7:26晚上 ，OK， 傍晚了。这个时刻呢？他已经完全这个什么、啊、已经完全 meeting 完了 ，OK， 他们要去 meeting， 然后已经 meeting 完了，
见面会已经过完了，他们已经讨论完了，所以现在他们要回家了 ，OK。然后我现在要护送他到达这个他的这个首相府吗？是啊，首相府 ，OK。这名字不用去理他了，这名字是肯定是会变的 ，OK。Mac Steven McLoone 他变了 ，OK。VICO of the benefactor 不要去理他，总之是我们的这个 Los Santos 的 mayor 来了。来来来来来，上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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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现在有另外一帮人又要来杀他了，谁来的？在哪里？还在从里面跑出来哦？就是他呀，刚才就是他来的吗？哎，没有，刚才好像是黑人。不要紧啊，大家无视一下，就当做这一个是我们刚才那位没有 ，OK？ 好嘞，我们再接下去 ，Let's go， 跟着我啊，不要乱来啊 ，OK？ 喂，可以哦，快点走喽，这不要走。哇，你现在才走啊，厉害啊。来，快点走先，快点走走走走走走，闪啊，快点！可以，来来来来，玩过来这边，玩过来这边。OK， 后面的霹雳小组哦，哇，竟然走人行道啊 ！OK， 厉害厉害。这边要命令一下，叫我们离开现场先。有很乱呢，很多车辆呢。哎，帮忙一下 ，stay away，stay away。我们有我们的这个路圣都的这个部长啊、市长啊，要去到，要去回去他的家了。快点，各位请让路。霹雳小组在哪 ？Oh my god， 霹雳小组被挡到了。啊 ，shit， 终于撞到这个。霹雳小组在搞什么啊？霹雳小组被卡住了。好了了了了了，有一辆霹雳小组成功已经摆脱了，还有另外一辆还在那边，他底下一根怪了吧？啊，还要跟怪啊，跟怪啊！来来来来 ，Let's go，Let's go。有两辆霹雳小组来了吗？还没有，还来这儿，来这儿，来这儿 ，OK， 来这儿，来这儿，来来来，来来来 ，OK， 来，往去左手边。哎，所以这是右手边，不是左手边 ，OK。等一下，不要撞，不要撞上车 ，OK。这边有害哦，这边害哦，有坏人会来哦的，小心啊！注意一下四周围，注意一下四周围。我最好是靠一点 backup 过来先比较好。报告总部，我们需要到 backup 来到现场保护一下这边的情景。这里是 high， 很有可能会有人来杀他。小心啊，小心哦，小心 ，OK。喂，这边呢？在这边。Oh shit， 你在干嘛？哦，先看，不要跟我哟。你要走直路是吗？好，你要走直路，乖。哎哎哎，走啦，喂。起来，我们玩这个左手边啊，慢慢。慢慢啦、啊，不要这么快，不要这么快，小心小心，我们差不多到了 ，OK， 我们还有剩733要罢了，差不多了。喂，这么你这样子都玩不过咩？这两位警察，他身上拿着什么武器？拿着武器吧，
我现在在护送着这个我们的市长啊，你们过来帮我维护一下这个市区啊！小心小心，不要！哎呀，喂，撞警察，等下你被警察射死哎！好，你们回去吧，回去 ，OK。差不多到了，还剩500多亚罢了，就在前面罢了。快，快点！喂，这样车这么，怎样驾驶的哦？这你可以驾到来路中间的。好，那边 PT 小组好像乱了嘞，不懂是不是那边有枪声了？应该是那边有坏人了吧？P 小组可能看见了，快点快哦！你要去打 golf 啊？我以为你要回家，原来你要去打高尔夫球啊！哎呦，浪费我的时间！不可以这样子讲，等下我又被他骂了啊！这位市长，对了，你来这种地方消遣一下是没有错的 ，OK？ 啊，我们这些警方也是很乐意、很愿意的护送你来到这个地点来打高尔夫球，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什么？一个消遣 ，very good。好，我打 shift Y 先 ，OK，VIP 成功护送到地点 ，yes。啊，看蔡勇那一个输啊，这一次我们赢了。Mission has complete，OK，、okay, 成功了。谢谢你 ，thank you。OK，so、okay, 这个台湾的今天，台湾的这个护送。续集啊，哎，护送这个影片呢，就到此为止啦。感谢各位你们的观赏，谢谢你们。如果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在底下按个赞哦，别忘了分享今天的影片出去外面给大家知道。OK， 然后更加重要就是在底下按下订阅，别忘了哦。每逢星期二、星期四晚上8点都会有影片上传，还有星期五跟星期六哦。好的，我们在下一个影片跟我们在下个影片再见啦，谢谢你们，拜拜。